果你家的猫狗咳嗽超过1个星期，药吃了好几次都不会好，肺炎这2个字听起来容易简单，但背后呢可能是3条完全不同的底层逻辑。走错方向，你耽误的不只是钱，还有时间。我们先说共同的信号，不管哪里一种肺炎，它们的外在表现其实都差不多的。安静状态下的呼吸次数明显比平时快而且浅，咳嗽有的是干咳，有的很像喉咙里面卡了东西，精神状态往下掉，不爱玩不爱动，叫它比平时反应来得更慢，平时爱玩的玩具突然间就没兴趣了，食欲减退，平时爱吃的食物爱吃不吃，猫的话甚至可能直接不吃，体温升高，耳朵和肚子摸起来比平时还要烫，最高峰的时候还会张嘴呼吸，尤其是猫。这些共同信号只能告诉你呼吸系统出问题了，具体是哪里一种肺炎，光看表面的表现是分不出来的。那有哪3种肺炎呢？第一种吸入性肺炎，也就是东西呛进肺里面了。我打一个比方你就明白了，喉咙那个位置呢有一个小盖，吃东西喝水的时候它会自动关上的，是来保证食物和液体进食道而不是进气管，这个保护机制平时是很可靠，但遇到几种情况可能会失灵，比如说麻醉没有完全醒透的时候，吞咽反射还在罢工，这时候喂东西呢就很容易呛进肺里。猫咪麻醉药还没醒透之前，不要喂食，不要喂水。老猫老狗的吞咽退化，平时吃东西就很容易呛，风险本来就比较高。反复呕吐的时候，胃液和食物的残渣会窜上来，意识不清醒的瞬间呢就很容易误吸。还有一种特别常见的情况，这个大家一定要注意，就是家长自己灌药灌食物，角度不对，速度太快，一口直接呛进去，所以要注意哦，大家判断吸入性肺炎有一个很重要的线索，时间上的突然变化。如果你家的猫狗前2天还好好的，经历了1次呕吐啊，1次灌药灌水，1次麻醉之后，2天内突然间开始咳嗽，呼吸变快，那你就要重点考虑吸入性肺炎了。这类肺炎的特点是起病急，变化快。第2种细菌性肺炎也是最常见的一种，细菌顺着呼吸道一路往下到肺部扎营，引起炎症和感染。什么样的猫狗最容易中招？年龄两端的，幼猫幼犬的免疫系统呢可能还没完善，老猫老狗的身体机能往下走，抵抗力都会偏弱，长期生活在拥挤的环境里面，比如多重家庭的通风不好，刚从收容所领养回来的，寄养过一段时间的，还有就是本身已经有慢性呼吸道的问题，气道屏障本来就受损，细菌就很容易趁虚而入。细菌性肺炎跟吸入性肺炎呢最大的差别是什么？它一般不突然，是慢慢一点一点来的，可能这周只是偶尔咳2下，下周就会咳到更厉害，再往后精神可能就变差了，食欲也不行，常见伴有发烧，咳着咳着有痰音，有的猫狗还会咳出一些东西来。处理方向呢通常都是抗生素。第3种真菌性肺炎，最容易被漏诊的一种，这个比较少见，症状和细菌性肺炎太像了，但常规性的抗生素又对它完全没有用。哪种情况你可能要考虑这个方向，跟你家猫狗的生活环境有直接的关系。如果你家的狗天天去刚翻土的工地附近有鸟群的地方溜达，或者你们那个区域会比较潮湿，泥土里面的真菌本来就多。猫的话，如果有户外活动的习惯，接触过被真菌污染的环境，这些呢你就可能要特别的注意了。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线索，治疗反应。如果按照细菌性肺炎给了抗生素一段时间还是不见好，还是反反复复的发烧，精神时好时坏，体重还一直的往下掉，这个时候你就要重新考虑会不会是真菌性肺炎。真菌性肺炎的检查其实要走专门的检测路径，一旦确认用的药和治疗的方案是跟细菌性肺炎是完全不一样的，而且通常是要用月来算，不是治疗几天就会好了。OK， 3种讲完了，我给你做一个最重要的总结。吸入性肺炎你要找呛进去的根，不然呢它会一直重复。细菌性肺炎主力是抗生素，真菌性肺炎通常是在细菌性肺炎用药没有效果之后，你该转换的一个思路。这3个方向表面上看都是咳嗽、喘气，那日常我们要怎么降低风险？这几件事不分猫狗你都能做到。第一个也是最重要的，灌药灌食物一定要注意姿势和速度，猫狗的头不要抬太高，从嘴角的侧面慢慢给，不要直接往喉咙里面灌。不确定手法的话，你可以先去问大白，或者看专业的示范。第2，做完麻醉手术的猫狗要根据大白说的时间进食进水，等吞咽反射完全康复后再给吃的。第3，反复呕吐不是小事，别当成吐毛球就过去了，猫狗频繁的吐都要查原因，呕吐本身就是吸入性肺炎的高风险因素。第4呢，环境管理要做好，多宠家庭要注意了，通风要做好，猫砂盆要及时清理，减少粉尘。遛狗的时候尽量避免明显有大量鸟粪堆积的地方和刚翻动过的泥土区域。猫咪如果有户外活动也是要留心一下。
第5，平时就要多留意你家猫狗的安静时候的呼吸次数，哪一天明显变快，你才能第一时间发现不对劲。猫狗生病最让人心累的其实不是花钱，是钱花了，时间花了，它还没有好。今天把肺炎的原因和种类搞清楚，至少下次大白跟你讨论检查和治疗方案的时候，你不会一脸懵，你知道他为什么建议这么做，而且在日常你也知道该怎么预防这种局面。大家好，我是 Vivi， 我们下期见。